今天我们要来玩鱿鱼游戏，而我就是参赛者。黑衣人也在游戏当中。大厅里的小女孩发出命令，我们才能移动，否则就会嗝屁。如果你想移动，也不是没有办法。船员在飞船上给小女孩找到眼罩，让她的传感器失灵，你就可以自由移动。第一局游戏，我是参赛者。嘿，这小女孩有什么可怕的？而且你们可以看到我的编号001。这怎么有个已经变成鸡腿了？他喊口令，我们才能移动。快停！哇，好险呀！内鬼也就是黑衣人，他可以无视小女孩的命令，任意移动。3号和6号，小黄和小青和我在一起。早走了一步，我变成鸡腿了。没想到呀，下次我可得注意点。哎呀，第2局我就被选做黑衣人，也太幸运了吧！不过装还是要装得像一点。站住，小程，这家伙差一点就嗝屁了，让我检查一下谁乱动了。怎么样，我装的还像吧？小程，吓死了吧？好心累呀！转眼间我就来到了动力室，用我们的遥控器检查一下谁违反了游戏规则。在这里静静等待就行了，等船员全都淘汰光光。我假装的还不错呢。在监控室门口，我看到了5号、8号和10号。不管他们，我们往上走，没有船员看到，我就可以任意移动。谁还管他们？这木头人的游戏规则对我无效。顺便，我还能在飞船上给他们搞破坏。其他的船员都去哪了？监控室。突然忘记了。我这样走进去，他们会不会怀疑我？完蛋了！先在这里假装一下，希望他们没有发现。咦，我好像又停慢了，这该死的游戏天赋！先把落单的小白给刀了，钻下水道逃跑。还好我跑得比较麻利，小程竟然按响了警报，然后我还是被看见了，投票出局。这该死的小程！没想到我第3局还是黑衣人，不管那么多了，冲呀！站住！好险呀，差点又被他们发现我的身份，要隐藏起来哟。小白敲警报干啥？把10号给投出去了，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。我前面还有一个船员，可以趁机找机会把他给刀了，再不行动可就没有机会了。小女孩帮助我淘汰了几个人，管他呢，先往前走，反正也没有船员看到我，可以不用听音乐。走，找落单的船员。到大厅了，还是要小心一点。小钟到了，又干掉一个，必须速战速决。我去，擦肩而过，不会又发现了吧？现在还有几个船员没有被淘汰呀？看到一个小绿的鸡腿，让我想一下策略。我们刀人的时间冷却太长了。小钟的鸡腿已经被发现了，不会又怀疑我吧？这次我可没有露馅。小程还好，小绿有3票，我只有2票，差点就要出局了。游戏还在继续，只有3个船员了，看不到我，可以自由行动。我们的刀人技能也好了，小女孩帮我干掉一个，我自己刀一个，游戏就胜利了。说着说着还走脸上来一个，真给面。我说船员怎么可以自由移动了？小女孩戴上眼罩了，把传感器给破坏了。可恶，我的技能还有14秒，就盯着这个小程，时间一到，游戏结束，只要他不怀疑我。小黄为什么一直跟着我呀？眼罩可是我找到的。既然是你，那我就送你走吧。游戏结束，我们胜利喽！木头人游戏可真好玩，下期我还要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